跟你说的都记清楚了。啊，我记清楚了，全都记清楚了。哎呀，不愧是离了2次婚的人呐，金子般的经验呐。这跟我离婚有什么关系啊？嗯，我也没干过你这种破事儿啊。哎呦，我就打个比方嘛。那我再跟你强调一下啊，哎，情绪态度很重要。一定要说的非常可信才行。尤其说项目的时候，要说的极其确凿，但极不靠谱。好，要显得特真诚。你放心，我特别的真诚。要有破釜沉舟的架势。你放心，我有架势。要显你爱他爱得无法自拔，就是一个彻头彻尾被爱情冲昏头脑的二货。你放心，我就是个二货。不是什么，我不是二货。你不是二货，你是什么呀？对，我就是二货，就是二货。哎呀，敬你一个，谢谢。哎呀。这么巧啊？是啊。哎，你也喜欢斯蒂芬·茨威格？你也是啊？喜欢他那本《昨日的世界》。什么玩意儿啊？这就是你的方案啊？哎，还能再文艺一点吗？韩寒那不就是个文艺女青年吗？你追我那会儿的水准去哪儿了？我什么时候追过你啊？我说的是江大成。你们俩觉得呢？直说，别藏着掖着。好吧，我觉得这方案有点土鳖。不用那么直接吧你。好，你觉得？我觉得一点都不浪漫。那什么浪漫啊？为什么要我撞呢？你们觉得不好吗？啊，你这个是典型的日剧看多了的后遗症。咱们来个正经点的行不行？我怎么不正经了？我要是不正经的话，我就吃5个汉堡包把自己撑死。不，5个还不够。哎，航航没事儿啊。他们2个是专业的资深策划，他们2个都想不出来，说了1下午了也没说出什么上得了台面的。主要是缺个契机啊。他要是有契机，还找咱们干嘛呀？现在咱们就是要给陈超先创造一个契机。是，我知道，这不在想吗？都在想，让我再想想。你慢慢想，反正咱们办公室还有5天的时间。还是什么？你怎么这么久才接电话呀？这都几点了？才1点多呀！哎，姐夫，重大发现，有突破口了！什么突破口啊？韩谈啊！7分钟之前，他刚刚在网上订购了一张 No Art 艺术展的门票。艺术展？你不是正愁他和陈朝鲜2个人在什么时候相遇是最好的契机吗？艺术展上偶遇，再合适也不过了。哪天呢？艺术展开幕的第1天，就是大后天。3天，这么短的时间？姐夫，我们的房租现在也只剩5天了。只有3天，陈朝鲜的艺术储备还是远远不够的。
要是坐在咖啡厅、餐馆聊聊还能应付，但如果让他面对真正的作品，他可就抓瞎了，他就成了盲人摸象、掩耳盗铃、信口雌黄、欺世盗名。让他说什么好呢？他能说出个神马来呢？那找个懂行的人先进去转一圈，然后出来告诉陈朝鲜该怎么评论不就行了吗？好办法。可是不幸的是，韩谈谈买的是第一天的票。他不是睡到每天下午才起床吗？让那个人上午进去就可以了。画展下午1点开始，韩谈谈基本12点半到1点之间起床，就算他2点钟出门，怎么着3点也到了会场，只有2个小时。2个小时之内，我们得看完所有的作品，并且教陈朝鲜怎么评论。你觉得现实吗？那照你这么说，这根本就不是个机会了。没错，看似机会，但不是机会。可现在却成为了我们最好的机会。他，小点声。是他呀，昨天熬夜通宵，在网上查到了这次画展之前在别的城市展出的资料，并且还有大量针对这些作品产生了详细的评论描述。2天半的时间，我相信陈朝鲜有充沛的时间把这些资料全都背下来。干得漂亮啊！艺术展偶遇，穿着谈吐都符合谭谈谈的口味，俩人一聊也正合心意，顺理成章的约出一块吃饭，再显摆自己的资产，这事儿基本上就成了。免费办公室就算是到手了。好贵呀！这种大逆光环境的处理手法很聪明，不过也足以说明作者缺乏处理复杂背景的自信。这一点从笔触的细节上就可以看出来。我想这个作者还很年轻，基本功还不够扎实。也不错。有意思，将绘画和摄影结合起来的手法不算新，不过这个题材选择的还是很巧妙的。摄影的手法很好，尤其暗房处理的很细致，绘画的功底很深，而且我觉得还有些古琴科斯维特拉纳的味道。从光谱中获得灵感是印象派的拿手武器，因此也就变得很难。因为不管你画的再好，都有大师的标杆立在那。这幅画算不上什么特别出色的作品，不过我挺喜欢的。不错，相当不错。内容全部都对，而且你把它变成自己的画，表现得非常生动 ，perfect。航航已经把韩谈谈平常会穿的衣服都记录下来了。根据我的分析，后天画展的时候，他应该会穿这3套衣服。我们为了方便记忆呢，把这3套衣服分别标注为 A、B， 还有 C。当然，我们也给你找了3套搭配度较高的衣服，也分别标明为 A、B、C。后天下午，丁宇会在韩谈谈出门的时候告诉我们他穿的是哪一套衣服。你把这些衣服都放在车里边，随时替换。哦，哎，那个 D 是什么呀？万一他穿了 A、B、C 以外我们不知道或者没想到的衣服呢 ？D 是百搭款。哎呀，你们真是太专业了。哎，那要是到了画展之后，我怎么跟韩谈谈搭话呀？那这就是最精彩的一环了。你想，你在画展上跟韩谈谈偶遇，你们俩如果一路看一路评论，怪不怪？太唐突了。岂止是唐突，简直是有点做作。我告诉你，万一他只跟你笑笑，打个招呼就走，怎么办？你不能追上去拉着他横说要讲给人家听吧？是啊，哎，那这时候就要靠他了。靠他。对，掂上。后天苏杭的身份是一个时尚杂志的策划，正对你这个青年优秀企业家进行跟踪采访。于是你们2人去了画廊。大哥，你这玩意儿得主动先跟你打招呼，就是我忘了，重来啊，重来。韩谈谈，你是？陈朝鲜啊。上次小文生日的时候，我们见过的。啊，最炫民族风。怎么这么巧？陈总，这位是？啊，这是韩谈谈，我朋友的朋友，是画家，我没记错吧？你记性不错哦。这是苏杭杭，你好。你好，时尚杂志的策划，今天给陈总做一个专访，是反映当今优秀青年企业家的主题。是吗？哎，好巧啊，韩小姐，我在法国留学的时候呢，看过你在巴黎4大的展出哦。真的吗？哎，
要不你给我留一个你的联系方式吧，我可以在杂志上刊登你的作品。没问题啊。今天既然这么巧，遇上了，咱们就一块看画展吧。谈谈可是专业的，我们呀也正好向他学习学习。那就一起吧。走。走。陈总觉得这幅画怎么样啊？这种大逆光环境的处理手法很聪明，不过也足以证明作者缺乏处理复杂背景的自信。这一点从笔触的细节上就可以看出来。我想这个作者还很年轻，这基本功还不够扎实。有什么不妥吗？挺好，就是感觉你有点硬了。啊，僵硬啊。投入，投入。哎呀，陈总，我们的时间真的不多了。你们放心啊，还有2天，我一定能练得娴熟。我有动力，我有足够的动力。我们也一样，我们比你还希望你能成功啊！嚯，这么一看还挺像个策划的。那你瞧瞧，陈老板，这车有点略显干净吧？我特意去洗的。谈谈相对而言更喜欢那种不拘小节的男性，你这怎么编辑资料里都有？你忘了？啊？车带好了会喧宾夺主，说还那么这不是我最好的车。我知道，可是韩谈的不就好 SUV 这口吗？是吧？叫你司机出去找个工地转一圈，再过2个水坑啊。尽量弄得自然，但不要搞太脏。好，听见没有？快去！细节决定成败。我接个电话。好。你放松一点儿，你都已经搞得那么熟了，你还怕什么呢？我不是紧张，我是兴奋。啊，那兴奋，兴奋。韩谈谈喜欢吃日本料理，那今天晚上吃饭，我请他吃寿司，可以吧？当然可以了。他还喜欢看电影，吃完饭再请他去看场电影，他应该会去吧？应该会吧。看完电影再吃夜宵，这个夜宵的话，看完画展可以请他喝个下午茶，然后送他回家。今天只是邂逅，约会的事情明天再说。哦。欲擒故纵是情感必杀技，意犹未尽才是最高境界。陈总，千万别着急，尽管我们比你还紧。好。今天是个决定成败的日子。还没打给你呢。对，他要跟瑞贝卡摊牌了。你行的。判断的非常准确，把军传到地方。好，知道了。B to B 的衣服。好的。哦。OK， 他已经上出租车了。韩谈谈大概15分钟之后到小区门口，我先过去，请他好好等我电话。别紧张，他很帅。我不是紧张，我是兴奋。你呀，也别太兴奋啊！记住，释然、淡定、从容。来，咱们深呼吸。对，就这样子啊。我先去展厅了，耳机你带上。见到韩谈的第一时间给我打电话，我随时给你提醒。有你在啊，我就放心多了。这不行了吗？那咱们就 do it。一晚上还充不上电吗？
总，韩丹丹已经出来了，你可以过来了。陈总，快走几步，你要比他早点到检查口。现在装作无意看向他，跟他打招呼。1、2。这么巧？是啊，韩谈谈。你也来看画展？啊，换了个包票被我跟回去。你有多余的票吗？有。什么有？我说有票。这太不好意思了吧？没事儿，反正票富裕。那好，一会儿请你喝咖啡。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。快给他介绍行行。陈总，这位是啊，这是韩谈谈，我朋友的朋友，是画家，我没记错吧？你记性不错哦。这是苏航航，时尚杂志的策划。你好，我现在呢正在给陈总做一个专访，是为了反映当代的优秀青年企业家这样一个主题。哦，是吗？对，其实韩小姐我们早就认识了。准确的来说，应该是我早就认识你了。我在法国留学的时候，曾经看过你在巴黎4大展出那些作品。真的吗？10年巴黎4大青年展你去过？当然，你的那3幅画我都特别喜欢，特别是那幅下午茶和吃土豆的人。那也是我自己最喜欢的一幅画。我真的很喜欢那几幅画，所以对你的印象特别深。哎，对了，韩小姐，不知道可不可以留一个联系方式呢？有机会的话，在我们的杂志上介绍你的作品啊。没问题。哎，你也喜欢画了？下午茶和吃土豆的人，听这个名字应该跟梵高有关。你还知道梵高？我在阿姆斯特丹看过吃土豆人的原作，对画没那么了解，不过我倒是很喜欢梵高这幅画所表达的部分。19世纪的欧洲阶层分化十分的显著，当时的贵族啊，甚至不吃职务进步以下的部分，而梵高却在表现农民和土豆，非常的了不起。懂得还挺多的嘛。陈总对那个印象派画派非常有研究的，刚才已经跟我上了生动的一课。在专家面前，我知道那些啊都是皮毛。不过真没想到，国内还有像你这样的有品位的企业家。兴趣而已。哎，今天既然这么巧能碰到，不如我们一起看画，还可以交流一下。好啊，好啊。你走。走。完美开局。喂，亲爱的，你电话怎么一直占线呢？怎么了，亲爱的？柳莲，这个出问题了。我也有问题。瑞贝卡约我聊一聊，肯定是韩总的事儿。陈昭先这边应该不会有什么意外的，交给你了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不是，你等等，不是。好，要这个时间。陈总，哎呀，陈总你好，这么巧在这儿碰到你。哎呀，你上次公司事多亏你，我跟你说，陈总。哎，真的多亏了你。怎么了？我跟你说，
出点岔子，今天展出作品没有一幅是跟你之前背过的对得上号的啊？那怎么办？没怎么办？我跟你说，就见机行事，知道吗？你就让韩谈谈说，你见机会就补充，记住一定要少说，你只要说错一句就全传爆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？别怕啊！相信你的智慧，相信你的悟性，相信你扎实的印象派理论基础。顾总，别说了，再说让人起疑心了。走啊，陈总，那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哎呀，今天展出的作品都还挺有意义的，那您慢慢看，我先走了，好吧？啊，咱们打电话啊。哎，你觉得这幅怎么样？这个，你觉得呢？光谱色彩运用的不错。光谱？啊，对，光谱。这个从光谱中获得灵感是印象派的拿手好戏，因此也就变得很难。因为不管你画的再好，也有大师的标杆立在那儿。这幅嘛，算不上什么特别出色的作品，不过我挺喜欢的。我也这么觉得，这幅我也挺喜欢的。是吗？陈总说的很专业啊。班门弄斧，班门弄斧。有意思。这个将绘画和摄影结合起来的手法不算新颖，不过这个题材的选择还是挺巧妙。摄影的手法很好，尤其暗房处理得很细致，绘画的功底很强，而且我觉得有些古琴科斯维特拉纳的味道。你这么一说，还真有点斯维特拉纳的感觉。是吗？我也就是随便说说。没有看过1000幅画，你怎么能说出这么精准的判断？就是。兴趣，兴趣。这种大逆光环境的处理手法很聪明，不过也足以证明这个作者缺乏处理复杂背景的自信。这一点啊，从笔触的细节上就能看出来。我想这个作者还很年轻，基本功啊还不够扎实。这哪有逆光啊？啊？这不是逆光。不是，这笔触多棒啊，比之前都成熟了好多。这基本功叫不扎实，那还有扎实的吗？啊，我的意思是，这个还可以提高嘛，是吧？喂，是我，我接个电话啊。这到底是什么呀？这是光影绘画，
算是摄影作品。光影绘画。怎么样？进展顺利吗？简直就是绝境啊！这光影绘画呀，我也挺喜欢的。这是油画。啊？我眼花了。对，是我喜欢的印象主义。是现实主义哦。啊？这么现实啊？哈哈，我手机没电了，怎么样？陈老板能应付吗？别提了，他现在已经开始完全的胡说八道了。估计韩楠楠早就看出他是个草包了。你不知道啊，姐夫，我真的太紧张了，我就想吃50块豆豉鲮鱼，把自己咸死。不过也有好消息啊，他俩刚才说好像去吃晚饭，也许会有转机吧。有转机就好，吃饭时候再弥补。好。哎呦，一波三折。你怎么把车搞得这么印象派啊？我按您的吩咐去的工地，没想到油气总散了。我还以为你肇事逃逸呢，大哥。你赶紧把车洗了再过来，赶紧洗去。好的。完了，怎么？给他带过去。哎，陈老板，你冷静啊！告诉你个非常不幸的消息，你的这个车出点状况，然后你现在只能开你的商务车了。哎，但是你可以跟韩楠楠解释，因为要接受采访，所以这样比较方便。你记住，一会儿丁宇就是你的司机。张总，哎呦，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您有朋友，这车上弄得乱七八糟的。这么多衣服啊！为了给我们拍照，准备了不少衣服啊，陈总。对。品味不错啊。这个是陈总的一些私人物。陈老板，坦白吧。谈谈，是这样的，还是我来说吧。还是我来说吧。对不起啊，这些都是我们安排好的。他要跟你结婚？他是这么跟我说的。那他老婆孩子呢？房子、车、存款全都归他们，还有每个月一大笔赡养费。那你怎么过啊，亲爱的？他说要自己出去单干。他手头里有个项目，但我觉得这个项目的问题比较多。那你打算怎么办啊？接呗。他都这样了，你还跟他结，你没事儿吧？我打算跟他说，他愿意娶我就愿意嫁，但是娶我之前他得先把婚给离了，婚先离了再跟我谈下一步。那他要是真离了呢？想要结婚就得先买房啊，先买一个房子在我名下再说。亲爱的，那他也太惨了吧？惨？他有什么好惨的呀？他有老婆有孩子，还有个美女偷偷陪着他1年多，他凭什么什么都不付出就享受这一切啊？如果我白白陪了他1年多，什么都没得到的话，那我才叫真惨呢。哎，我经常想，你说我一个人在这么大一个城市里，假如我有一天突然间死了，最先发现我尸体的，很有可能是送淘宝的快递，查煤气的物业，还有可能就是房东催我交房租了，但肯定不是我的朋友跟家人，更不可能是他。有谁能在乎我们？我们只有自己多在乎自己一些。是，
们只有自己在乎自己。还有回旋的余地吗？彻底穿帮了，他还要请人韩谈谈吃饭赔罪。你们觉得还有回旋的余地吗？我还是去买10碗拉面撑死自己得了。那倒也不一定。我觉得韩谈谈和咱们之前调查的性格有些出入。在展厅门口的时候，他跟陈朝鲜说话，我觉得他挺热情的，而且很好相处。我之前以为他很各色呢，其实他跟陈朝鲜还真是挺配的。般配有什么用啊？这下玩砸了。这么好的办公室，没戏了。哎，瑞贝卡那边怎么样？咱们都低估他了。他怎么了？这韩伟怎么办？我建议还是尽快跟韩伟说一下这个情况，他得跟他老婆坦白，要不然这一关他过不去。喂，各位，这个谈谈说了，我这人呐是伪印象派，不过我那车啊确实十分的印象派。他已经全交代了，说为了追我，你们教了他美术常识，调查了解我的喜好，还精心安排了这次画展的相遇。要不这次画展的画换了一批，我还真被你们给设计了。你没生气啊？按理说你们这么搞，窥探了我的隐私，我应该生气才对。可是，我反而觉得有点感动。他明明不是那样的人，可是为了我，他愿意假装成为那样的人。就算是骗我吧，那也比那些为了追女孩随便就说出海誓山盟话的男人强了无数倍了。最起码，他是真为我付出了，而且他付出的很实际，为了我。没错，陈总的付出我们是看在眼里的。那个你不生气，我们也踏实了。这好像搞得我们还做了一件好事似的。当然是好事了，你们这是在助人为乐。我、朝鲜，还有你们，到最后不都很快乐吗？蒲总，你们啊，真的是为我做了件好事，天大的好事。哎，对对对，你们这个公司太有创意，太有爱心，也太有市场了。我觉得你们真的一定要好好做下去。我和朝鲜就是你们成功案例，我们永远支持你们，永远支持，永远支持。5年就够，5年就够，不用永远。那产权也不是永远的。啊，这个蒲总啊，我呢是讲信用的人，这个办公楼啊已经是你们的了，而且谈谈还要送你们一份特殊的礼物。哎不，那个有这个房子就足够了，全套家电就算了。这家具家电那是有价的，无价的呀，那是艺术。那兄弟，我为你做了一个全新的计划，说出来你不要怕啊。由你老婆出面去跟瑞贝卡谈，通过她对你的支持，让瑞贝卡知难而退。当然，瑞贝卡没有见过你老婆本人，所以我会安排一个人去演你老婆。这样一来的话呢，兄弟，晚了。不晚，你听我说，我已经安排好了。已经晚了。怎么说？瑞贝卡给我老婆打电话了，她说我要离婚，跟她结婚，一步把我逼死了。我跟我老婆坦白了，但是我老婆根本不愿意再相信我了。那我出面去跟你老婆谈，我就说你这么做是为了保全这个家。行了，兄弟，保全，骗鬼呢！真要保全这个家，当初干嘛犯这个错误？我对不起我老婆，也对不起瑞贝卡，我欺骗了她。我知道我下面该怎么做。兄弟，以前和你开玩笑，说羡慕你离了婚是个自由身。现在我才知道，有家多好啊！有老婆，有孩子多好啊！
我就亲手把它给毁了。别这样，别这样啊！我没想到是这样。他告诉我，他只是想用跟我结婚的说法逼我放弃，结果因为这样，他就真的跟他老婆离了婚。他把所有的财产都给了他老婆，什么都没给自己留下。你说他还为你辞职了？辞了。奋斗那么多年，你说你好容易当上了副总。瑞贝克的能力强，他靠他自己也能当上副总。只不过现在公司啊没这空缺，我不下去，他升不上来啊。你都离了，他还不放过你啊？不是，是我提出来的。他主动为你辞了职，他说他不是大款，也算不上什么成功人士，不能给我更多。唯一能做到的，只是尽力给我提供一个能够施展自己才华的舞台。兄弟啊，我对不起我老婆，也对不起瑞贝卡。甭管当初是不是她勾引我，我做了我不该做的事情，理应付出代价。你已经付出代价了。瑞贝卡和我已经走到这个地步，没法再继续走下去了。如果我继续留在公司，我们俩肯定很尴尬。到时候不是她走就是我走。你说她一个小姑娘，在这个城市里奋斗了这么多年，让她放弃，我觉得对她不公平。这样对你公平吗？公平啊！我把我所有东西给了我老婆，把发展的机会给了瑞贝卡。我觉得这是作为一个男人，一个做了错事的男人，做的最对的一件事情。当我坐进副总办公室的时候，我确实是有一种成功感，但是我一点都不开心。我在想，我是不是一个坏女人？我做的这一切是不是错了？哎，对了，哥们儿，我要从头再来了。啊？我怎么帮你啊？不用，你就是我的榜样，你的成功就是我的目标。哎，我找到办公室了，知道在哪儿吗？在哪儿啊？就在你办公室旁边，咱们是邻居了。成功人士，嘘，低调。我决定了，从今天起我要做一个好女人，我一定要做一个好女人。开始一份新的工作，开始一段新的感情，开始一程新的生活。重启，是多么充满吸引力的一个词。可以有一次再开始的机会，真是人生最大的慷慨。忘记过去，告别往事，舍弃旧情，喜悦迎接也好，无奈面对也好，在开始之后，我们不能回头，也不能止步。是你画的吗？我吗？虽然我看不懂，但是我觉得我很喜欢。你作为一个现代人，一点美术修养都没有啊，真的很可耻。韩小姐，你不要介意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这幅画的名字应该叫《啪》。哎，你觉得呢？啊，这幅嘛，算不上什么特别出色的作品，不过我喜欢你，所以我一定喜欢。虽然我看不懂这个怕，但是我也挺喜欢的。我就觉得自己每天上班看这幅画呢，就觉得自己贼洋气，是吧？我都想来上班了。哎，不行不行，我已经正式聘请韩丹丹小姐作为我公司的形象顾问了，专门负责包装设计。以后你们看到我公司的尿布，那是一水的印象派。对了，陈总，陈总公司平时印刷的活儿多吗？你算是问到点子上了。我们尿布行业啊，这包装印刷那是大头，比尿布都贵。啊，我问的不是包装，我是说这个，
宣传，然后这个销售这方面，这个印刷，当然了，量很大的。从普遍的情况来讲，男人的责任感非常重要，外界的诱惑固然多，是蜜糖也是陷阱。到最后，你失去的远比你得到的要多。在身边埋雷容易，排雷就没那么简单了。那永远是一颗最危险的定时炸弹，不要触碰婚姻的底线，也不要给自己找麻烦。流行不代表高端，就好比手机铃声，最容易暴露你的小小喜好。神曲固然搞笑，但是如果在正式场合，手机突然响起最炫民族风。总有不得已，或错过了相遇，阴差阳错留下遗憾结局，从此就小心翼翼。有没有什么捷径，让感情路不再扑朔迷离，告别那纠结和失落的情绪。不恋爱情给谁，伤谁的心，谁又能真的说清？别犹豫，坦白面对感情，爱了别管谁输谁赢。爱情给谁，伤谁的心，谁又能真的说清？没有失去，也没有规则界定，爱了就要痛快甘心。直到遇见你，遇见相爱的你，不再迷惑，不再需要道理，条件都变成浮云，我想会永远爱你，就算一路会有崎岖不平，你让我找到了心中的勇气。不恋爱情给谁，伤谁的心，谁